在县的这间国小小学六年级这个班级呢，这个学生呢就有在上课的时候用手机拍到女老师竟然偷偷躲在一旁用电脑来看电影，而没有在上课。原本家长呢是碰到这样的情况也蛮担心，不太敢出面来指控。不过因为小学六年级快要毕业了，鼓起勇气宣这个来告诉全世界这样的一个情况，因为呢这样的老师竟然真的是在学校里面打混摸鱼，在这个上课的时间叫小朋友自己看书自习，但是自己竟然在看电影。那么同学拍的画面到底拍到什么？我们带您独家直击。故意先拍下墙上时钟，代表现在明明就是上课时间，但镜头晃过去却发现老师坐在教室角落一动也不动，两只眼睛紧紧盯着桌上电脑荧幕看电影，看得出神。其他同学只能在教室里发呆，有小朋友干脆站到黑板前当起小老师。本来应该在这里的班导还是没有移动位置，全班同学只能自习看书。最不满意的就是都没有上课，然后小孩子现在就是完全想要去学校的意念都没有，他觉得没事做。到学校真的没事做，小朋友只好把心声写在联络簿上，随便一翻就发现自习发呆睡觉居然成了他们每天唯一必做的功课。家长发现这种老师不上课只看电影的情况越来越严重，曾经试图沟通但得到了却是反效果。他都不会，能不能请老师教慢一点，或者是帮他说帮小朋友做复习，然后他就回我说你的小孩没上安静班吗？只要是告状被他知道他就直接推，干嘛跟你妈讲啊。夸张的是等到媒体上门求证，老师居然彻查是哪个小朋友爆的料，吓得家长手足无措，赶紧把心肝宝贝接回家。他能不能毕得了业，然后还没有月考，还有一次断考，对，担心被学校秋后算账。对，他会被算账。揭发老师不上课只看电影，却担心遭到秋后算账，家长很烦恼。只剩下两个星期就要毕业，有这样的老师，哪个学生还敢再去上课？中联新闻姚立强、徐华川台北采访报道。